是专门针对猫咪安全排盲研发的猫条，想给猫咪吃猫草又没时间自己种的铲屎官，可以试试猫吉宠家的猫草果冻，一支里相当于有16根的鲜猫草，配料表很干净，多吃也不用担心猫咪挑食。鸡胸肉搭配3文鱼和猫草，吃肉的同时还顺便排毛了，适口性真的很不错，推荐给家里猫咪试试。这是专门针对猫咪安全排盲研发的猫条，想给猫咪吃猫草又没时间自己种的铲屎官，可以试试猫吉宠家的猫草果冻，一支里相当于有16根的鲜猫草，配料表很干净，多吃也不用担心猫咪挑食。鸡胸肉搭配3文鱼和猫草，吃肉的同时还顺便排毛了，适口性真的很不错，推荐给家里猫咪试试。这是专门针对猫咪安全排盲研发的猫条，想给猫咪吃猫草又没时间自己种的铲屎官，可以试试猫吉宠家的猫草果冻，一支里相当于有16根的鲜猫草，配料表很干净，多吃也不用担心猫咪挑食。鸡胸肉搭配3文鱼和猫草，吃肉的同时还顺便排毛了，适口性真的很不错，推荐给家里猫咪试试。哇塞！